人民网喀土穆12月24日电，记者李毅达，面对国内民众抗议浪潮，苏丹总统巴希尔日前强调，国家将坚定推进经济改革，以保障民众有尊严的生活，将采取有力措施来恢复民众对于银行机构的信心。巴希尔同时呼吁民众不要听信谣言，警惕各种抹黑政府以及散播悲观情绪的企图。此前关于巴希尔被其警卫枪击、总统遭军队高层逼宫等传言一度甚嚣尘上。24日晚，巴希尔与苏丹情报与安全局领导层会面时做出上述表态，他还称赞情报部门与军队密切配合，在保护民众生命财产安全、保障物资供应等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。因抗疫经济状况不断恶化，通货膨胀严重，生活必需品供应短缺且价格飞涨，自12月中旬开始，苏丹多地爆发民众游行活动示威者与军警发生冲突，至少已造成8人死亡。近日游行示威仍在苏丹恩图曼等地继续进行。